未来世界的竞争就是企业的竞争。支撑美国国际地位的不是航空母舰和数字化步兵师，而是他们的微软、IBM、麦当劳、好莱坞、NBA 等世界级企业。中华民族的和平崛起，说到底是要通过中国企业来实现的。早，什么事儿？我有啊，是这样，我有一位在携程公司的朋友偷偷告诉我，他们的财务软件已经完成，马上就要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名字好像叫清远。这也太快点了吧？啊？哎，你早，于总。啊，你好。来了。哎，罗总在吗？不知道，您上去看看。我只给你10天，怎么抢你自己想办法。公司的命运都压在这今天上了，速度决定一切。从现在开始到进入市场，到底要多久？要精确到天，精确到小时。大家已经在拼命了。不够，不拼命就会没命的。我倒不在乎学成会有什么作为，我在乎的是新风。这个洋公司的实力比我们大几十倍，甚至上百倍，又有从美国回来的龙方来掌控，他对国内的软件业环境太熟了，而且
他们的目标就是我们，所以我们绝不能输给他们。荣芳什么时候回来？。听说就这几天。 杰兄，你可真是稀客呀！不在家忙着盖房子，怎么有空跑到我这儿来了？哎呀，来来来来来，我来给你提个醒儿。你去呀。穆启峰，你知道吧？他那个学生公司最近推出了这么一个财务软件。 你们不也研究这玩意儿吗？他们可比你们先走了一步啊！到时候让他们赚的满多流油啊！你们赔个四脚朝天，那连裤衩都穿不上了，啊！我也正想看看这个清远到底能走多远啊！曾倩，你试试。哎呀，我这个农民嘛，对这高科技挺感兴趣。 穆启峰，他知道我这个脾气，他就让我先试试。穆启峰啊，准备明天上午召开产品发布会，在九州大酒店。罗总，这软件怎么？有话直说，大声点。 这个软件和我们的软件几乎完全一样。哎，哎，高科技这玩意儿有没有可能巧合呀？有巧合也不会这么巧。像是他们盗了我们。他们盗你们的，怎么还比你们快呢？ 穆总，又有什么事儿？没看我忙着呢。哎，回来。是你说罗兴明和龙芳的请柬要亲自签字的？好，我签，我签。 下午2点跟工作表现工作工作，晚上6点举办欢迎晚宴，明早8点和全体职工见面。撤侨晚宴，一小时之后把所有关于罗兴明的资料放到我办公桌上。龙总，您刚下飞机，这时差还没有倒过来呀。我回国任职，就是要打败财务软件领域的对手，形成绝对性优势。以咱们公司的实力和您的能力，这完全不成问题。你这么想，是因为你不了解罗兴明。 哦，你可别冲动啊！要不我陪你一块儿去吧？不用了，让曾经理去吧。曾经理交际能力强，他去好。这不是理由，他是软件方面的专家，跟业内人士能够很好的沟通。我理解。你的胃好些了吗？我今天买了一种新药，不但可以。你先忙去吧，我还有事儿。 是罗总。
奇怪的是，发布会上见到了好多原来是我们的客户，大家见面以后都很尴尬。我们的客户资料也被盗了。我们应该告他们。我们精力有限，证据又不足。退一步说，即使官司打赢了，也会延误今天推向市场的时间。这市场都让穆奇峰占去了，即便研究出来，卖给谁去啊？穆奇峰是软件业的新手，即使他跨了半拍，软件功能肯定不如我们。在销售和售后服务方面，经验不多，人才又不足，我们完全可以后发制人。研发部速度还要加快，加班费涨一倍。我们账面上的流动资金连下个月的房租都不够了。清明，昨天晚上你怎么回家的？我是快揭不开锅了，伯伯很费油的。这张卡里有50000块钱，密码是……不用了，我会有办法的。现在还能有什么办法？那我先谢谢你了，嗯，这块劳力士给你，是我当年跟一个暴发户斗气才买的，没带过。卖东西能解决根本问题吗？今天从生产到销售，至少还要700万。找刘青，卖他一部分股份，你得跟我一块儿去。去年在刘青的生日宴会上，你的表现抢了所有女宾的风头。他和他太太都很喜欢你。好，那我去准备一下。嗯。哎，拿着，要不然我不会要你钱的。拿着。刘总，哎呦，这可是请也请不来的贵客。来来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坐。有什么事儿，尽管说。您不是快要过生日了吗？嗯。那司仪肯定非我莫属啊。哟，那我可是求之不得呀。不过我是要收费的。没关系，说个数。1000万。除了我，还有德华公司30%的股权。直说吧，以前你想收购德华30%的股权需要2000万，现在只需要1000万。那我也直说吧，我原来准备给你的风险投资，就在刚才，已经给了别人了。穆奇峰，我们谈得十分顺利。他对我的情况了如指掌，我的许多内部资料只给过你一个人呢。您是说，穆奇峰是从我这儿盗取了您的内部资料？他们清远的远债在前，你们在后，咱们是在商言商，所以，我只能给他们投资。我上边还有一个董事会呢。
再试试。 曾小姐，请。谢谢。你每月的工资是18000，我给你30000。德华现在连房租都交不起。 留在德华，还有什么意义啊？德华现在是前有狼，就是我学成，后有虎，是信封，罗兴明夹在中间，回天无力呀。目前我们学成公司非常需要你。 辞职？为什么？公司这个样子，我留下来于事无补。公司现在每一个人都在同舟共济，而你却要在这个时候逃跑。你们小声点，全公司人都知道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曾健，曾健，你不能走！你放手！你放手！曾健，你不能走！ 你要再不来，我可真就跳楼了。实在抱歉。谁做事还没点失误啊？我们盖房子不是也有顾客投诉吗？来，给口水。谢谢。我呀是个粗人，这手下也细不到哪儿去。哼，别见怪，啊。都是我们工作没做好。 你们的软件一定是有根本性的缺陷，我们要退货。我刚到学成公司没多久，情况也不是很了解，实在是对不起了。曾经理，建华公司的财务系统崩溃了，你快去吧。好的。抱歉，我会向公司反映这情况。 告辞了。哎，没事儿。星远不是我们研发的，是我从一个叫冯勇手里买来的。冯勇？哎呀，这个名字是假的，到现在我也找不到他。这么说，是有人故意害您了？ 很可能是龙方。事后我做过调查，这个侯勇跟龙方在美国有过秘密接触。
可龙方为什么要害您呢？他怕我呀。我一旦成功了，熟悉了软件行业，我就可以在中国本土打败信丰公司。所以，他想把我扼杀在摇篮里。信丰公司那么有实力，龙方为什么要用这种手段呢？龙方花1000万能做到的事情，要是有人花800万就做成了。 这几天真是累坏我了，跑了几十家公司，软件内核存在严重的问题，毁掉了相当多宝贵的数据，是很难再恢复了。这次穆奇峰没有个几百万是很难过关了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偷盗者应该付出的代价。你说这事儿也挺蹊跷的，穆奇峰偷了我们的主程序，怎么会出现致命性的故障？ 因为那是假的，假的？你是说咱们的程序是假的？我们的主程序当然是真的，你知道吗？2个月之前我就发现公司的内部有商业间谍。间谍？是，他每次都是通过网络将今天的核心程序发送出去。可以查呀。怎么查？他是通过公司内部的网络侵入我的电脑。 匿名发送出去之后又迅速删掉，研发部正处在关键时刻，我不能弄得人心惶惶，所以索性我就将核心程序调包，让这个商谍和他的幕后黑手得到一个有根本缺陷的程序。这么大的事儿你连我都瞒了，说明你也怀疑我。芊芊，我是怕你太累了，不想让你再为我操心。 要不然，我也不会派你去做卧底啊。不过没想到的是，穆奇峰竟然这么着急，没好好检测就推进市场了。结果呢？你也别高兴得太早，我这次卧底的目的主要是想查到穆奇峰从事商业间谍的证据，好以此索赔500万，弥补今天的资金不足。但这次穆奇峰显然不是那个幕后黑手，我的目的也就落空了。 没有落空，至少我们排除了穆奇峰，还知道了一个叫冯勇的人。这个冯勇的幕后指使人，一定是龙方。穆奇峰的话可信吗？被你调包的那个程序做的以假乱真，只有拥有极强技术实力的人，才能在很短的时间内检测出来。除了龙方，我还真想不出来，谁还能拥有这样的能力？ 也就是说，龙方偷到了我们的程序之后，发现是假的，便不露声色的转卖给穆奇峰。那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他们之间有什么仇？这是他们两人之间的事情，我们先不要去管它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得到龙方从事商业间谍的证据。龙方是软件和互联网方面的专家。 想要抓到他的把柄，简直比登天还难。在公司内部，你怀疑谁？没有头绪。今天的研发已经接近尾声，我要在研发部大换血，列个名单给我。 我要集中优势兵力进行最后的冲刺。内有商业间谍，外有信丰公司，资金又断了，怎么冲刺？我会有办法的。芊芊，我公司现在很需要你。
我会很快回来的。 清源已经完蛋了，也该轮到我们今天了吧？这个项目，龙方正在做。怎么，龙方在做的项目，我们就不能做了吗？至少目前是这样。在商场上以弱胜强的范例举不胜举，我们德华与今天的成就不也是有目共睹的吗？你我是朋友，可我上边还有董事会呢。 你好，罗总。有事儿，请您直说，我想龙总一定比我忙。德华拿你为忌了，到信丰来吧，我给你最高的工薪，年薪100万，是美金。龙总对我们公司的情况总是了解的那么快，你可以考虑考虑嘛，不必急着回答我。失陪了。 干嘛非得卖别墅啊？到信丰来吗？所有做远征的中国人都不希望我去。中国入世了，世界经济正在一体化，各国经济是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呀。还把单纯的商业活动上升到民族和国家的高度，已经不合时宜了。你说的对。 但是从纯商业角度讲，我还是想跟你拼一次。做企业不能感情用事，你的勇气过头了。那如果连跟对手较量的勇气都没有，我还不如别混了。国际大公司往我面前一站，喊两嗓子我就吓趴下了，那我还不如回家种地呢。我也是中国人。信丰公司进了中国，它一半是国外的，那另一半当然就是中国的。 对我们中国的崛起和富强，也是在做贡献嘛。谢谢你的午餐。挑战信丰，胜也光荣，败也光荣啊。
450万，我不还价。嗯，还有我的窝窝，也卖。加上他，500万。成交。只可惜我这房子了，买了3年，只住了3个月。怎么说你也是软件业的风云人物，大老板，看到你这样，我真的很心酸啊。嗯，你要不搬到我家去住吧，我住在我表姐家。不用了。不过谢谢你的好意，不就睡个觉吗？哪儿都一样。罗兴明已经把别墅和车卖了，天天睡在办公室，看来要和我们拼命了。那就再招20人，建立一个第6部，能提前1个月。马上去招。打垮罗兴明，不只是占有市场，还要让其他公司知难而退。是。另外，你要时刻注意德华的动向。听说德华公司出了商业间谍，人心惶惶的。现在我至少需要700万。你那500万这么快就花完了？我在跟信封赛跑啊，所以得招兵买马。这我知道，可是我这你先看，你看完再说。我加了很多新的东西。我可以看，但是不管你加了什么，我估计董事会都不会支持你。因为信封太强大了，所以我现在最需要的就是你这个朋友的帮助。是，我是想帮助你，可是我也得帮得上啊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冷血了？朋友，朋友，关键时刻冷眼旁。你们董事会要不要？哦，光盘放你桌子上了，看有什么问题没有？刚才门可没锁啊。这个世界太不公平了！你说我来看老朋友，结果是人去楼空。怎么不公平啊？这个穆总啊，在商界打拼这么多年，经验应该是相当丰富。你说怎么？哎呀，怎么就破产了呢？我这个土老帽吧，反而越做越大。哎，你说这怎么回事儿啊？穆奇峰不是有10几亿资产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完了？那是他自己吹的，媒体炒的。你的手怎么了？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就这几天吧。商谍查的怎么样了？就算你没有抓到证据，那你最怀疑的人是谁？不把这个人找出来，你做什么事都要特别小心。研发速度太慢，这简直就是慢性自杀。只有江州可以侵入我的电脑系统。你觉得江州可靠吗？看不出来。
牛总。嗯，小严，来来来。罗兴明正等着药呢。就是那个商店，那还会是谁？这是刘青查出来的。刘青在我的一再要求下，才说服他在银行里的朋友维基帮我调出来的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报警，现在就去。好。哎，感谢就不必了，你用得着就好。好，好，好。啊，你是江州吗？是啊。有人告你侵犯了商业机密罪，现在依法拘捕你，跟我们走吧。开什么玩笑？同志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走，走！哎哎，罗兴明，你给我出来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清楚！罗兴明，江州怎么了？听说江州怎么了？120万！真没想到，罗总居然能把我们给炒了！谁让咱们是江州的亲信呢？城门失火，殃及池鱼。咱们这样的人都走了，看今天怎么严罚。石亮啊，江总，你不是刚回来了吗？江总被放出来了。哎，坐坐坐坐，大家坐。只知道有人请吃饭，原来是你啊！你错了，是另外有一个神秘人物请大家吃饭。我也不会盖楼房。当然是软件儿，财务软件。您有软件公司吗？那你一来不就有了吗？我给你1000万，你就招兵买马。这信丰公司也在做财务软件，咱们能竞争过人家吗？信丰公司动用那么多高薪员工，那成本一定很高。我们研究出的软件虽然没他们好，但成本低呀、啊，他们占领高端市场，那我们就占领低端市场，各有各的优势。他们啊，打不死我们。有道理。中国靠机会和胆量发财的那批人，现在基本上全退出市场。现在还活着的，并且还能折腾的，没有一个傻子。我虽然文化不高，但我有一个庞大的智囊团，让我考虑一下吧。邓小姐能考虑，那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面子。嗯，好，我等你。Thank you.
都下班了，怎么还没回家啊？你想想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？阴历5月18，你的生日啊。阴历5月18，我自己都忘了。可怜的人呐，连自己的生日都忘了。好，不管是哪天，我就今天过，谁也管不着。大哥开门，我谁也没通知，就我们俩。啊，忙啊。其实应该把大家都叫来，好好放松一下。算了，就这点东西够谁吃的呀？哎，别关灯啊！喂，郑姐，罗总喝醉了，被延迟下扶走了。他上哪儿去了？他们上了出租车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好，谢谢。醒了。哦，你昨晚喝多了，吐了一身。不过你放心，你没干什么不该干的事儿。不过你喝的什么都不知道了，我总不能把你一个人丢在办公室吧？对不起啊，我昨晚真是喝多了，到现在头还疼呢。来，快起来吃饭吧。啊，哎，我上衣呢？在那边。进来，于总。哟，Thank you.
歉。子倩，你别跟我赌气好吗？我没赌气，于志杰给我了钱多。那天晚上我喝多了，不知道怎么就躺在了严世香的床上。我跟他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啊。就算你跟他发生了什么，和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曾倩，曾倩，曾倩。又在研究哪个公司的系统呢？哎呀，我早改邪归正了，现在在给别的公司做网络安全防护。哎，对了，这个是你要的东西，免费赠送。不过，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提了，求你了。哎。不提可以，但是我要的可不是一般的防护。这可是时下最新的防护程序，如果你要能找着比它更好的，我就去跳楼。好，走了。哎，从今天起，由我担任研发部经理。公司的日常事务暂时由严世香小姐负责。这是德华非常时期的体制。为了保密，各个研发小组单独对我负责，向我汇报，由我来协调相互间的合作，彼此之间不得沟通。可能是陆大夫吧。好，谢谢啊，不急。陆大夫您好，我是罗星明的朋友，我想问一下他的病情现在怎么样了。罗星明啊，我看一下啊，
没事儿，只是疲劳过度而已，只要能安心休息，静养调理就没事了。谢谢。哎，不客气。没事儿，你今天感觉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来，喝口水吧。谢谢。你先回去吧。我没事儿。放心吧，有护士在呢。那好吧，那你好好休息，我马上再来看你吧。罗总真是魅力不凡呐！昨天晚上还有一个美丽的女士很关心你的病情呢。啊，啊，大夫，我病情怎么样了？就是疲劳过度导致的心力衰弱，还好不算严重，但必须经过一段时间的调养，住院观察几天吧。要住院吗？我公司现在处在非常时期。哎呀，非常时期，这不更需要好身体吗？既来之则安之吧，啊！走了。
到哪儿去了？啊，曾倩来了，她碰见你，就约我到楼下了。行了，等你病好了，你们到哪谈情说爱我都不管。于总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找你呀。我来您的公司这么久，一直没什么事儿做，白拿您的工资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我愿意，你怕啥？我看你第一眼，就好像我们认识好久了，一点陌生感都没有。真的假的呀？我是个粗人，不会拐弯抹角。喜欢呢，就是喜欢。当然了，你不嫁给我，我也没办法。可我就是喜欢你，你也没办法。你总不能让警察来抓我吧？啊？您这个人挺有意思的，我不讨厌您。不过我和您之间，不可能。你和罗兴明是不是？真的？那好，朋友妻不可戏，只要不是罗兴明，我就要。想问您一下，我住院当晚，严小姐是不是陪了我一夜？是，她在这陪了你一宿。那她中途有离开过吗？这个我不敢确定。还有，后来那位小姐，她什么时候走的？她好像是很快就走了。谢谢你，哎，替我感谢大家，大家辛苦了。那先这样，请进。好些了吗？哎，坐吧。你不在公司，谁来主持研发？遥控指挥了。这段时间正好我也没什么事儿，可以临时回来帮你。等你出院。
于志杰知道了，你会很难做吧？你和于志杰是好朋友，他知道了也不会怪我的。其实，研发已经基本完成了。不过你能回来，我很高兴。这么快？怎么会呢？奇迹从来都是人创造出来的。听说你昨晚上偷偷跑出去工作了？只是一个小时而已。不过，最让我欣慰的是，最终程序终于完成了，我可以踏踏实实在这静养了。我是想引你上钩的，可是我万万没有想到会是他。看来你是相信了于志杰的话。在那种时候，我看到你跟龙方秘密约会，我怎么可能不怀疑啊？其实于志杰并没有说你什么，他只是来给我看了事实，提了个醒。我正拿着于志杰的工资，龙方邀请我加盟信封，我们当然要秘密进行了。对不起，我们共事了那么多年，很多风雨都是一起熬过来的，我不该怀疑你。事不宜迟，把他交给公安，让他供出幕后指使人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怎么糊涂了？严世生到的程序是假的，如果幕后指使人真是龙方，他们很快会检测出来，他会把所有证据都抹掉的。铁证如山，你知道该怎么做吧？那你就去跟警察说好了，到那时性质就不一样。你走吧。不行，只要我。罗兴明，你疯了！你去美国吧，我跟公司的同事说了，你出差了，我在美国的好朋友会照顾你的。万一间谍案被破获，你会受到牵连，你会坐牢的。学会自己去工作，去生活。你就不问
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原来你爱的人是严世香，而且爱得那么深。曾倩，曾倩，曾倩，如果这个间谍是你，我更会这么做的。我知道他很爱我，尽管我并不爱他，可我不忍心去伤害他。他爱你，为什么还要害你？他一定有自己的苦衷。至少他曾经很爱我，细心的照料过我。而且我觉得，如果放他走，会比我们把他交给警方对我们更有利。怎么有利？放他走，是用感情去打动他；把他交给警方，是用法律去强迫他。我很了解严世香，他很重感情，所以在感情和法律面前，感情一定会比法律有效。你这不会是在找借口吧？这不是借口。严世香思维简单，而龙方则老谋深算。他们在合作过程中，严世香一定抓不到任何龙方的罪证，所以我们一旦把他交给警方，龙方会在第一时间内销毁所有的证据。这是网络犯罪，跟其他犯罪不一样。分析得挺透彻嘛。那我呢？我是个什么样的女人？你很理性，很善良，很有正义感。我跟你在一块儿觉得很温暖，很安全。星明，我深爱的人，请允许我这样称呼你一次。你一定很奇怪我为什么会这么做，原因只有一个，你不爱我，你爱曾倩。我不要大哥哥对小妹妹一样的爱，我要你火热的爱，恋人之间的爱，而且只爱我。那次刘青的生日宴会，本来你说要带我去做你的舞伴，我做了精心的准备，特地做了一条你喜欢的白色连衣裙，结果你却临时变卦带曾倩去了，我好失望，在朋友面前好丢脸。我恨死你了，发誓不再爱你，而且要报复你们。当一个陌生人给我3万块钱，要我把公司的客户资料偷给他时，我答应了。我不管谁是真正的幕后黑手，我心中只有仇恨，只想报复。上贼船容易，下贼船难啊！从客户资料到软件程序，他们的要求永无止境。为他们道歉，你用心血创作的今天，我会心痛，但也不可停止了。他们存入我账号的40多万块钱，并不会令我快乐。一种血红的恐怖压向我，使我喘不过气来。他又指示我将你灌醉，并扶你上我的床。我不知道是为什么，但并非我所愿。因为那样会伤害你。他们说只要把今天软件最后的研发程序倒给他们，就不再骚扰我了。我只好相信他们了。你的宽容给了我勇气，我要回去，我要帮你抓住那只幕后的黑手。
严世香勾引，产生的直接后果就是我一气之下没回德华。这件事最大的受益者，似乎是于志杰。不对，你没有回德华，我失去了左膀右臂，受益最大的应该是龙芳才对。可于志杰为什么偏偏在那个时候找到我呢？于志杰早就跟我说过，他最喜欢的就是你这个类型的女人。但我跟他是好朋友，他才不好意思追求你。直到这次，穆奇峰的公司倒闭了，他又不知道你是卧底，还真的以为我们俩已经反目成仇了，所以，他才以办软件公司为借口开始接近你。我去了于志杰那儿那么久，他一直没办什么软件公司。所以啊，就算你把今天的程序摆在他面前，他也不会要的。我把严世香送到美国去，龙芳就一点都不会怀疑到严世香已经暴露了。这个你收好，在我和龙芳摊牌之前，我会送你到一个很安全的地方。不用你送，我也会走的，不然就打扰你和曾小姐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是为了你的安全。谢谢。喂，你好。还像以前那样用网络传过来？罗新明在服务器里安了一个程序，能把公司所有来往的电子邮件都记录下来。有那么什么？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对付罗新明，最原始的方法才是最有效、最安全的。我想亲手交到你手上。不行，我一会儿把一个电子信箱和密码发给你，你随便找一个带有宽带的宾馆，给我发过来。这个程序里暗藏着木马，当对方在接收这个程序时，他电脑里的资料就会被拷贝下来，并发回到我的邮箱里。马上就下网了，所以我们只接受到一部分资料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你冷静一下，什么事情都是有可能发生。别再说了，我不相信。星明，星明，星明，我知道你们是多年的好朋友，可朋友在重大利益面前也会在背后捅你一刀的。你知道我跟他是什么样的朋友吗？是他资助我读了研究生，是他给了我德华的启动资金，等于没有他就没有我的今天。他怎么可能在背后给我一刀呢？这并不奇怪，于志杰大智若愚，城府极深，别人都是在装聪明，他却是在装糊涂。你一定要从个人恩怨中跳出来。他给我的钱虽然我已经偿还了，但是这份情谊我还不完。在血腥的商业竞争面前，情谊是最经不起考验的，只有利益才是他的首选。
我想你应该明白。你是他软件项目的负责人，如果真是他得到了德华的研发程序，那他为什么不给你啊？我总来看你，他能信任我吗？除非他瞒着你，另设了一个研发中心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他让严世香缠着你，一定是在打我的主意。曾倩，于志杰那儿你不能再待下去了。没事。于志杰是社会名流，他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木马隐藏在照片里。机会不好，千万不能勉强。以前看过于志杰的电脑，他有一个防毒软件，会不会被查出来？用的是什么防毒软件？你记得吗？好像叫竹风，不太记得了。没事，我朋友有办法。进来，于总。嗯，我办公室的线路可能烧了，没电。那我去找电工来修。不用不用，电工都已经下班了。那我打个电话给后勤，让他马上来解决。不必了，于总。我呢，只是想给我的美国一个朋友发一个邮件。同事们的电脑不经过他们允许就用，不礼貌。哎呀，这很简单呐，用我的嘛。来来来来，坐吧。你要是喜欢呢，我就送你。于总的宝贝，我怎么敢要呢？两封邮件，还有一张图片，很快的，就几分钟。那么快干什么呀？你最好啊，发几个小时。哎，你没带 U 盘啊？哦，资料都被我存在邮箱里面了。用英文写信呢？用中文写，他们也能看懂，不过他们更爱看英文。哦。这帮假洋鬼们，比真洋鬼子更可恨。我要是公安局长，先把他们抓起来，先不审，先打他们一顿再说。好了。发完了，于总，谢谢您。没事儿，你要再这么客气，那我就不好意思了。那我先走了。进入于志杰的电脑了，真没想到，于志杰的电脑水平竟然这么高，他城府太深了，我一点都没看出来。但他毕竟还无法和我们这些专业人士相比，我在他的眼皮底下公开调出了你设计的监测程序，输入他的电脑以后，他都不知道。把这个打开看看。这是我们的研发方案，真是太没想到了。
李存根。我在国内找了他很久，都没有找到，还以为他出国了呢。没想到他在给于志杰秘密的工作。把所有文件都copy下来。什么时候把宗宪搞定啊？让他来帮我。哎呀，这个女人呢，我现在还吃不准。当时把她弄来，不是为了想泡她吧？我确实对她有好感，但是我绝对不会在女人身上误事。我正义感。和原则性太强了，我怕他坏了咱们大事儿。等我把他彻底征服之后，啊，再委以重任。您这么胆小？嗯，不是胆小，是谨慎。在于志杰的办公文件里找，应该能找到蛛丝马迹。这么多的高级设备，说明他一定有一个相当可观的研发队伍。对，要找到他研发室网络的 IP 地址才行。有办法了，下塔莱公司刚刚推出的服务器 G05X008 型，不到两个月。功能强大，价格昂贵。他们公司华北区的销售经理是我的好朋友，只要找到他，就一定能找到李存根。编程最关键的一点，就要使用好模块。那么模块的源代码要从什么地方？啊，对不起，我接下电话，你们看一下，好吧？喂。喂，你好，是李存根先生吗？啊，对，是我。哦，我是下塔莱公司电脑部的售后服务人员。我们公司吧，本着为客户节省每一分钱的原则，以后有事情尽量打您的座机。您能把座机的号码告诉我吗？可以可以，6157-1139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的电脑怎么了？我的电脑被黑了。我的电脑也被黑了。把所有服务器都关掉，所有门扇都拔掉。我刚刚查出来，曾倩发往美国的邮件和照片里，隐藏着拷贝的程序。哎，我一上网。罗兴明他就能侵入我的电脑，会不会侵入到我？慌什么？就要摊牌了。讲的是证据，我们犯了法，他们也犯了法。罗兴明有我们的证据，我们也有罗兴明的证据。罗兴明这个人很讲感情。也很讲男子汉气概，他绝对不会眼看着曾倩去坐牢的，不会。我们怎么办？没有永远的朋友，也没有永远的敌人，只有永远的利害关系。
姓名啊，你先骂我一顿，或者先打我一顿。冯勇先生，请坐。哎呦，过去的事情啊，就过去吧。咱们往前看，共同开发敬天，和新风公司抗衡。啊，于先生面前只有两条路。一条，赔偿我500万私了；一条则是公了，你坐牢，还得赔偿我200万。那我坐牢，曾倩呢？她那么漂亮，又那么爱你，你忍心呐？昨天你就约我谈判。我没答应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昨天你还有曾倩所谓的犯罪证据，今天没了。没听懂是吧？这样，您先回去看看你昨天下载的那个程序，然后我们再谈。我输了。我会支取其中的200万，算是对你的惩罚。剩余的300万，算我还你的人情。有件事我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你要嫁祸给穆奇峰？哼，哼，这个穆奇峰啊，他仰仗在商界的名气大，瞧不起我这种人。他嘲讽我没文化，是个土得掉渣的农民。我就是想看看他这种人的悲惨下场。进，我是不请自来呀、啊，你不会不欢迎吧？哪里，请还请不来呢。我跟罗总在商量点小事儿，所以就一块儿过来。请坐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姓名啊，不瞒你说，我们的软件7天之后就要上市了，我呢，也要回总部去述职。非常希望你能跟我一起走。那我先恭喜您了。哦，那天您请我吃西餐，我不能白吃。今天呢，给您送礼来了。这是我们生产线下来的第一件产品，送给您。你们怎么这么快啊？奇迹都是人创造出来的。在刘总的帮助下，我成立了一个新的研发基地。今天的德华早就剩个空壳了。罗兴明这个暗度陈仓啊，是大获成功啊！现在龙方啊，肯定用头撞墙呢，是吧？咱们为了今天财务软件的研制成功，为了中国软件业，为了咱们公司，
为了罗兴明，为了咱们自己，干杯！干杯！罗总的才干的确让人钦佩呀，不过你可别高兴太早了，咱们的竞争可刚刚开始啊。龙总，请您放心，我早就做好了跟信丰打持久战的准备了。刘总啊，你们这次投资风险可挺大呀，你不怕董事会追究你的责任？我当然害怕，但是我甘愿冒这个风险，因为罗兴明本人就是我们成功的保证。作为新一代的企业家，他可以说是成功的典范。现在公司又有了一批新的技术骨干，今天的成功对于德华来说，仅仅是个。你们去哪儿？与你同行。我们是去商务考察的。考察哪里？很多。